大家好，我是笑颜如花妖气似闪电的小闪，今天给大家讲解一部由日本动漫改编而成的科幻电影《寄生兽》。故事发生在某天夜里，一堆外星生物从湖面飘向岸边，上岸后便开始寻找人类并钻进其大脑，反正哪里有洞就往哪里钻。这时一只寄生兽也无意间钻入帅小哥的右手，还有一只即将钻进鼻孔，幸好帅小哥平时经常练习右手，反应那是相当迅疾，迅速将寄生兽从鼻孔拔出，要不电影就没法拍了。后来帅小哥发现自己的右手经常会做出一些怪异的事情，比如摸着女主的脸时突然就开启了车。而当帅小哥回家后，寄生兽小右便现出了原形，然后告诉帅小哥说自己本来要占领人类的大脑，结果却不幸地钻进了你的右手上。之后小右就开始不断学习人类的知识，与此同时其他寄生兽也开始陆续行动，各地不断有惨案发生。一天小右突然感应到其他同类的存在，于是便带着帅小哥来到一家餐厅，却发现一只寄生兽正在啃食尸体，而被附身的厨师则提出让小右附身在自己身上并杀死帅小哥，可他俩毕竟是变态好基友呀，所以小右杀死了厨师救走了帅小哥。后来在学校大会上，小右再次感应到同类的存在，原来这个新来的女老师也已被感染，双方初次会面后便约定各代表就人兽和平五项基本原则展开深入探讨。此外参加此次会议的还有与女老师有着不正当关系的 A 男、学生代表 B 男。会议上女教师提出她将对人兽合体领域继续展开深入研究，并要求小右加入。会后记者采访到帅小哥当场表示抗议，并强烈谴责这一行为简直是放屁。虽然帅小哥义正言辞，但抗议无效，也许因为帅小哥的不配合，所以 A 男便打算杀死帅小哥，随即两人就打了起来。最后帅小哥一棍打爆了 A 男，完事回家后帅小哥母亲刚好路过，结果被还没死透的 A 男二次附身到母亲身上。母亲开门进屋后，帅小哥始终不愿意相信小右的感应，最终被母亲一技能刺穿心脏。母亲离开后，小右为了救回帅小哥便整个钻入了帅小哥的心脏进行修复。但帅小哥再次醒来后，却发现寄生兽们开始渗入当地政府，并控制官员给人类洗脑。另一边，警方也发现可以通过拔头发来区分人类和寄生兽。与此同时，老师又派出 B 男混入学校来监视帅小哥，可能因为长得像吴亦凡吧，很快就吸引了一大班妹子，还被邀请去当模特。这时一妹子因为调皮而拔了 B 男一根头发，结果发现 B 男是寄生兽，哎，真是不作死就不会死啊。接着 B 男便开始大开杀戒，不过还好机智的女主朝 B 男嘴里扔了一瓶要你命三千，然后 B 男的大脑就开始被腐蚀，意识不统一，不过最后还是杀了很多妹子。就在女主快被 B 男干掉时，帅小哥果断赶到并将其救出。后来帅小哥发现 B 男还没死，刚好老师也走了过来，一个漂流瓶扔出瞬间将 B 男同大楼一块烧毁。完事后怀孕的老师把被 A 男附体的母亲地址告诉了帅小哥，并打算去休养一阵子。当帅小哥找到母亲后，两人便来到大桥底下准备决一死战，结果小右因为之前救了帅小哥而耗费了太多精力，所以就化作一把武器将帅小哥自行解决。两人确认过眼神后开始大打出手，最终帅小哥成功干掉了母亲。影片结尾寄生兽大 boss 出场，并下令吃掉所有人类，而帅小哥也明白只要还有其他寄生兽活着就必须一直战斗下去。影片结束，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看动漫原著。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关注闪电电影解说，轻松看电影。